大家好，我是基德。都知道电子吧，这个东西在原子核外面转，很小很小，还具有量子效应。而刘慈欣在《球状闪电》这本书中异想天开，想象出一种在宏观世界能看见的跟足球一样大的电子，起了个名字叫红电子。然后他用这种红电子呢去解释大自然中一种真实存在的物理现象，说那些没事钻到人被窝里把人烧死的球状闪电其实是一颗颗红电子。小书中还描写了一种能发射球状闪电的红电子武器，神乎其神，杀人于无形，说被这种武器杀死的人不会死，而会进入量子态，以一种类似幽灵的方式存活在这个世界。男主的父母就是这样，在被球状闪电杀死后一直陪伴着男主，只是男主看不见。甚至刘慈欣还想象出了一种量子战士，这些人就跟幽灵一样搞破坏，你打不到他。当然这些量子态的人理论上只要被观察到就会消失啊，就跟真正的量子效应一样，是不是觉得很神奇啊？那么这和我标题上的多元宇宙又有什么关系呢？其实从量子力学的角度，叠加态的消失和多元宇宙的诞生这两件事是对同一个现象的两种解释，本质上说的是同一件事。而这件事还牵涉到量子力学最大的 bug， 这种概念吧，幼儿园的小朋友都可以听明白，但所有物理学家都讲不清。如果你能解释，大概就可以和牛顿、爱因斯坦并列了。这个 bug 就是什么是观测。很多人都觉得量子力学很玄，看不见摸不着的，但其实我们整个世界的存在都依赖量子力学，甚至我们每天都会摸到量子力学的原理。大家现在用自己的左手捏一下右耳朵啊，用力捏，什么感觉？是不是很疼？知道为什么会疼吗？不同的老师会告诉你不同的答案，我这里会告诉你，因为量子力学，更准确的说是海森堡原理，也就是不确定性原理。我解释一下，大家把笔记本拿出来。你的手，你的耳朵，大家生活中一般的物质都是由原子组成的，对吧？原子又是带负电的电子和带正电的原子核组成的，对吧？电子绕着原子核转，二者之间的吸引力跟距离的平方成反比，也就是说随着距离越来越近，原子核跟电子之间的吸引力就会越来越大。那么当距离变成零，这个吸引力是不是就无限大了？再想一步，为什么我们的世界里电子就不会直接跟原子核合并变成不带电的中子呢？到那个时候原子就没有了，手也没有了，耳朵也没有了，世界就毁灭了。因为根据海森堡原理，粒子的位置和动量的沉积需要大于一个定值，也就是说当电子跟原子核越来越近，那么它们的位置就会越来越确定，则二者就会获得越来越大的动量。简单的说，如果电子因为吸引力靠近原子核，则电子的速度就会越来越大，直到运动产生的机械能平衡掉正负电荷的吸引力。这句话有点难理解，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两个东西相撞是不是会有反作用力啊？这里当电子特别靠近原子核转的时候，我们可以假装电子在不停的撞击啊，所以就平衡掉吸引力了，他们俩就不会真的合二为一，懂了吧？现在如果我们把电荷吸引和海森堡原理两个式子一起算，可以算出一个密度量子，大约是这个数，每立方厘米有5×10^22个粒子。这是什么意思呢？来看常见物质的情况，比如你现在拿着手机，上面有铁啊，每立方厘米的铁有这么多粒子，这表上还有碳的，有钠的。大家发现没有？虽然数字有细微差别，但全在前面我们算出来那个标准的左右。这说明什么问题？这就说明我们生活的世界之所以有体积这个东西，决定它大小，靠的是海森堡原理，主要就是海森堡原理决定了密度的范围，决定了物质的体积。当然在极端环境下物质密度可以很大，什么白矮星、中子星啊，那时候决定密度的是另一个量子力学的原理，泡利不相容，等后面两期宇宙学系列再写，可以提前关注一下。 OK， 现在懂了吧，为什么你左手捏右耳朵会疼？你数学老师会说是角度和力度问题，你生物老师会说因为神经元，你语文老师会说因为你刚分手啊。但归根结底它是个物理问题，因为你的左手和右耳朵有体积，而体积是量子力学决定的，这个世界终究属于物理老师。又所以说，以后谁再说量子力学是看不见摸不着的物理理论，你就给他一巴掌啊！问问他为什么疼，因为量子力学。全世界最讨厌量子力学的爱因斯坦说过一句话：量子力学越成功，我们这个世界看起来就越蠢。现在是2022年，量子力学成了人类最成功的物理理论，它完美预言了我们这个世界微观运行的规律，所有离奇的现象都可以用公式算出来。也就是说，目前我们的世界在爱因斯坦的眼里已经非常愚蠢了。大家请把对不起打在公屏上，和爱因斯坦道歉。那么爱因斯坦为什么要这么讲呢？因为量子理论有一个没有任何人可以说清楚的地方。我先声明，不是已经讲吐了的量子纠缠。1952年，薛定谔在柏林做了一次演讲，在开始前他还提醒观众，你们不要以为我疯了，我是认真的。然后他表示，我最近发现一个事情，就是物质似乎可以同时存在于不同的状态，不是说它可能在一个地方也可能在另一个地方，而是同时存在，就是量子叠加态嘛。很多科学家都做过类似解释，我之前提过彭罗斯费曼也说过，不过我也是最近终于发现这句话始作俑者还是薛定谔。一个东西可以同时在两个地方，这就是量子力学最大的前提，一个对幼儿园小孩子很简单但上了小学之后就理解不了的理论。然而其实到这里还算比
较正常，因为很多人会把量子当成一个集合的概念嘛，就像是无数水分子组成的水波啊，是吧？一团水自然可以同时存在于很多地方，甚至我们还可以把一个光子看成波啊，当它经过滤光片的时候，一部分波透过去，一部分波反射回来。哎，一个不能再分的东西竟然可以分成两部分啊，行吧，波粒二象性，这样造新词去理解量子特性也能接受，是吧？然后此时如果我们观测一下宇宙中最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光波会根据概率变成其中一种，要么透过去了，要么被反射啊，不论是透过去的还是反射的，都是一个完整的光子，光子并没有被分成两个部分，之前光子在两个不同的地方，然后一观察就变到了一个地方，而这就是量子力学的最大 bug 所在，没有人知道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人类是不是很愚蠢啊，有种被玩弄的感觉。而为了解释这个 bug， 人类想出了很多种理论，其中就包括多元宇宙。其实多元宇宙的理论啊，又可以细分很多种啊，有时间可以专门做一期视频给大家讲一下不同类型的多元宇宙。最常见对这个 bug 的解释就是哥本哈根诠释，这是波尔和海森堡阵营对薛定谔方程的理解。这一派就是球状闪电的路子，即在观测之前，一个物体在两个地方有几种状态，观测之后呢，其他状态都神奇的消失了，只剩下一个状态，就跟变魔术一样。这个过程就是量子状态的坍缩。在刘慈欣的小说里面，被球状闪电击中变成量子状态的人类，一旦被观察也会坍缩。不知道大家对这个阵营给的解释什么感觉啊？其实很玄幻。如果量子状态是真实存在的，那么它怎么又可以凭空消失呢？是变成蝴蝶飞走了吗？为了解释一种神奇的现象，引入量子态坍缩这种同样神奇的现象，用魔法解释魔法，那这么搞肯定就有人不服啊。F雷特在1957年给出另一个解释，说我认为量子叠加的其他状态在观测后并没有消失，只是你单纯看不见了而已。这就是量子力学的F雷特诠释啊，跟哥本哈根诠释一起并列为目前量子力学的两种主流解释方式。我用薛定谔的猫给大家举例就很好理解，就在这个诠释里面，黑箱里的猫啊并不是又生又死的叠加态，而是有一只活的猫，一只死的猫，两只都是真实存在的，只不过当你打开箱子看的时候，如果你看的是活猫，那死猫就直接被隐藏了啊，懂了吗？如果要再举例讲这两种诠释的差别，就是你在一条路上走啊，这条路量子化了，分成两个岔道，你选其中的一条路走，根据哥本哈根诠释，另一条路就直接消失；根据F雷特诠释，另一条路就还在，只是你看不到。哎，是不是突然觉得F雷特诠释反而更合理一点？确实啊，他选择绕开量子探索这个根本无法理解的玄幻过程，其实就相对哥本哈根诠释做了简化。不过这时候很多观众反应过来，哎，怎么这套理论听起来总感觉很熟悉？因为这就是现在流行的多元宇宙概念的来源。这里要声明一下，其实F雷特诠释并不一定推出多元宇宙，二者之间还是有差别的。它是一个能够经得起奥卡姆剃刀检验，一个正经的科学诠释，而多元宇宙只是艺术加工。不过演音乐对普通人来说实在太像了，所以F雷特诠释又被称为多世界诠释。说到这里可以总结一下，多元宇宙的诞生就是为了解释量子态的探索。很多科学家之所以愿意相信 I 派而不是哥派，就是因为与其相信一个真实的东西会凭空消失，还不如相信人类只是无法观察到它吧。这也就是刘慈欣球状闪电世界观和漫威多元宇宙世界观的本质差异，演化出两种都很有意思的艺术作品啊！大家更喜欢哪一种？可以打在公屏上，我们来看一波票型。量子力学的这两种诠释在微观上无法区分，但宏观上看可完全不一样。根据 iPad 的理论，既然另一种量子状态是存在的，只是看不到，那么有没有可能找到一种特殊的方式观测到它，感应到它呢？哎，就多元宇宙穿梭那种感觉。再细想一步，我们有没有可能找到一种方式把分开的量子态再次组合起来？最后，既然这个世界的所有量子信息都没有消失，那么理论上我们可以将世界恢复成过去的任何样子呀！啊，那这不就是某种意义上的时空穿梭吗？这种时空穿梭就并不是走时间隧道了，而像玩拼图游戏，我们把拼图重新恢复到之前某个时刻的状态，时间并没有倒流，但世界真的变成了过去的样子，包括我们的寿命。当然，量子理论并不支持这种玩法，真想在宏观世界搞多元宇宙，还得靠弦论。大家都听说过，弦论认为世界所有基本粒子都是一根振动的弦，这个也不难理解，因为像光子这些运动轨迹本来就被描述成一个振动的波嘛。那弦论就认为，既然运动轨迹是弦，为什么不干脆认为粒子就是一条振动的弦呢？所以啊，我们看到的光波并不是光子的运动轨迹，而是光子本身就是一根振动的弦，厉害吧？从这条路再往下走，又可以得出一堆神奇结论，这个赞按下不表。总之啊，目前弦论还只是一个数学上超级漂亮，但实战水平比赵括还差的理论，因为它至少需要10维空间才成立，最多可以到26维。现在最流行的理论搞到了11维。很多人说，这说明宇宙有更高维度啊，我们的这个4维时空只是更高维度的投影，这就已经把因果关系搞反了。
你要能让弦论在四维空间成立，你就是全宇宙最顶级的理论物理学家。弦论不是预言多维空间，而是它在四维空间里根本就做不到。哎，这算是弦论目前自身最主要的问题之一。不过我为什么要在这里突然提弦论？因为它跟埃弗雷特诠释是绝配，顺手就把后者推到了极限，在十一维空间里，哎，多元宇宙终于有地方放了。什么意思啊？有观众问了，如果世界的本质是十一维，为啥我们是三维空间啊？如果必须要有一个降维的方式，那它是什么呢？我解释一下，大家小时候应该都玩过吹泡泡吧？你们有没有对泡泡发过呆？有没有爱上过泡泡呢？有没有静下来想过一个问题？泡泡它是几维？理论上来说，如果我们忽略泡泡的厚度，那么它是二维的，这是一个存在于我们三维空间的二维空间，这不就降维了吗？朋友们，同样的道理，四维空间里的泡泡就应该是三维的，五维就是四维的啊！什么降维打击啊？弦论就说了，十一维的世界有无数泡泡，气泡上还有气泡，泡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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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泡，每一个气泡都是一个独立宇宙，宇宙中的粒子就是气泡上振动的弦，而宇宙大爆炸就是气泡变大的过程，所以不是只有一个宇宙大爆炸，而是无处不在无时无刻的宇宙大爆炸，就连我们这样的垃圾宇宙也会生成新的气泡。弦论最终预言了十的五百次方个多元宇宙，这个零啊都数不到头，已经超出人类的理解范畴了，懂我意思吧？在弦论的世界里，我们都是振动的弦，不同粒子振动形状不同，当两根弦发生共振，也就是耦合的时候，说明粒子在相互作用，我们相爱了。通俗点说，在你现在捧着手机看视频的房间里、教室里、办公室里，不仅有你看得见摸得着的一切，还有恐龙、外星人以及各种你无法想象的生物，只不过构成我们的弦不能和他们的弦耦合，所以你感受不到罢了。而弦论最神奇的地方是一切都是概率的，我们只是大概率感受不到在房间里的恐龙，但数学上你的弦依然可以和恐龙的弦耦合，跟它相爱。基本上说，弦论就是一个可以完美解释任何灵异现象的理论。而相不相信弦论目前更像是一个哲学问题，即一个数学上完美的理论会不存在吗？而这个问题又可以转变成那个可以讨论的经典问题，数学是科学吗？人类的数学是真实的吗？最后，我们又可不可以将埃弗雷特诠释推向极致，认为物理学公式所有对应的解都真实存在呢？总的来说，埃弗雷特诠释算科学，但多元宇宙还不算，所以我们现在没有必要在一个视频里较真太多。那么埃弗雷特诠释可以验证吗？大家有没有注意到问题的关键？量子力学的两种诠释其实都是在想要说明观测的时候发生了什么。那什么是观测？你们之前应该会默认这个问题有标准答案，但事实是这是一个没有人能回答的问题。现在我们所谓的观测就是对量子进行测量的动作啊，但具体发生了什么不知道。我们感觉量子态的坍缩它是瞬间的，但理论上它应该有个过程，能不能设计实验去观察一下呢？看清楚了过程，答案不就出来了吗？按照彭罗斯的描述，我们不能用量子态去观测量子态，因为这样得到的结果还是量子态，一定要用宏观系统去观测才能得到确定的结果。虽然这种手段人类还做不到，但从这个角度出发，如果有朝一日我们真的搞定了观测这座连接量子世界的桥梁，搞清楚发生了什么，也许球状闪电和量子战士就不远了。不管怎么样，最终结果大概率跟多元宇宙也不会有啥关系，因为那还得靠弦理论成立，太玄幻了，漫威粉丝应该会失望吧。一切想象不过都是一场梦。我没事，我是 DC 粉丝。多元宇宙并不是什么新概念，人类只是喜欢在下班后想象某个隐秘空间里有另一个迥异的世界，或者自己可以过上另一种生活。从天堂到地狱，从伊甸园到桃花源，哪一个不是虚无缥缈的多元宇宙？从某种意义上来说，我更愿意把这个概念视为一场带领人类脱离苦海的美梦。虽然三体和球状闪电在内容上走的是一条跟多元宇宙截然相反的路，但形式上他们仍旧同属于创造多元宇宙的科幻文学。科幻是独属于现代人的白日梦，让科学跟幻想交织，构建出我们向往的世界。三体也好，漫威也罢，这些作品也就像一个个宇宙泡，不断爆炸，不断碰撞。有的泡泡很早就消失了，有的泡泡却可以长大，再孕育出无数的新泡泡。或许多元宇宙的诞生并不扎根于埃弗雷特诠释，而是某种人类与生俱来的东西。人类真的用这种东西创造出了无数崭新。